就独自看夜空大。风想起身边走在路上的朋友，有多少正在忧伤。起床了，今天是11月12号吧。现在在中国最北方的地区，黑龙江大兴安岭地区，翠岗镇这个镇里面的小路边露营。起床了，你看这上面一摸都是霜，帐篷上面一摸都是霜，随便一摸。昨天是零下21度最低，昨天还是有点冷。这附近乡镇的喇叭在响，他这边乡镇有好多喇叭的很响的，不睡了。附近好像有卖早餐的，昨天我看去等下买点早餐吃。这昨天买的麻花都做成冰霜了。那起霜了，起霜了，硬的很。起来了。过几天走出大兴安岭就好了。这边冷得很，野外做不了饭，手机什么的都要放口袋里暖一暖才能打开。听到没有？这喇叭很响啊，放歌了。锅把子上都是霜。这个拉链还不好拉呀。这个拉链的话，全部有霜冻上。看一拉下来，我的这就是外面有一堆雪，因为这房子没人了，我把雪清理一下，然后搭在这个木板上。这路边有木板，这是我车子。不能乱动，待会儿收的时候再动，霜太多了。
们有点扫雪啊，村民，看到没？走了，待会儿去买点东西吃。这都是正常操作呀，都是水，全部都是水。水是不能打的，户外做饭不可能的，炉子打不开，你打点水都冻上了。桌子上清理一下。从上海那边骑到漠河，然后又回来了。骑了。对对对。冷不冷啊？就这树的。还可以，在漠河那边零下26、7度，我都是户外露营的。都是搁外头。对对对，没事的。这个是登山的帐篷，没事的。哦，好的。嗯。我都这样了，你还这个乡镇大概有多少人？现在呢，3000来人。3000多人，可以，挺多的。我去过那边的乡镇，最少的是100多人。100、200、300。现在那边有卖早餐的，好像。那边有。这个乡镇刚才问了一下，他们是3000多人，早上还是人比较多的，昨天晚上没见到几个人，早上人活动的还是比较多的。整个乡镇3000多人，不算多了。这是昨天住的环境啊，就是乡镇的小路边。因为它这个旁边的话，它是木头的，最起码保暖一点，所以把雪清理了一下。昨天就在这儿，然后搭了个帐篷。两个粗的冰溜子。这个昨天好像还打不掉这个绳，算了。现在好像升温了，现在是零下12度。昨天晚上最冷是零下21度。9点45分，中国最北方黑龙江大兴安岭地区呼玛县，11月12号星期日啊。看一下地图定位，咱直接定位，不玩虚的。看到没？翠岗镇，翠岗镇，这是个镇。3000多人的镇，总共3000多人，这个地方住的没有3000多人，对不对？它是一个镇的面积还是很大的，这个地方顶多是1000把人，对吧？它是人很少的，一个村庄的人，还在这个地方，咱的地图定位在这，已经往南走了，前几天还在最北边边境地区。继续往南，这有早餐店，早餐店已经倒闭了，2家，全镇唯一的2家早餐店倒闭了，都没人，人太少了。屋里太热了啊，吃点泡面。问早餐全部关门，没有卖早餐的。饭店基本上都关门了。这边的饭，那个饭店什么牛肉面什么的不要吃，我吃过好多次，不好吃啊，还没泡面的味道好。卤蛋。回去了，回我的露营地，因为这个基本上露营地还有7、8
800米。想吃早餐的话，估计要到齐齐哈尔那样大城市走到那边，还要好几天，好多天。这边边境地区的有2个招牌型的早餐关门了，饭店还基本上都关门了。这边可选择的东西很少，没有一个乡镇就两个超市，你不选择这家就选择那一家，这就是自由了。这个购物空间环境自然环境比较自由，但是它这个人文不自由了。生活不自由，这个很矛盾的。自然环境很美，但是这个就像一条小河，和一个大海相比一样。这个村庄就2个超市，你只能选择这2家，抬头不见低头见。但是你要到上海这样的大城市，那超市太多了，可选择的东西比较多。人越少，环境越美，但是它这个生活越不方便嘛，就这样。冰天雪地，动作比较慢。我看这么多天，基本上我没什么做过饭，还这么慢，还要回去打包帐篷，这就是一个人的能力啊！真实骑行就是这样的，一个人的能力做不了这么多事儿，除非团队帮你，你才有条不紊，才很从容，从容是不可能的。现在帐篷还没收拾，等下就11点了。转一圈，到了，回来了，收拾东西赶紧。这是这个居民的牌子呀，想体验的过来体验一下这个地址，看有没有这个地方。我曾经在这住过一晚，门口，人家的门是从外面锁上的。翠岗镇，大兴安岭地区。他这写的是翠2，居民为2-066。把这些乱七八糟的给收拾一下，东西也比较多呀。没事，我这都习惯了，我在外面这么久都习惯了。这个是登山的帐篷，它是很暖和的。你要不是专业的，你不要模仿。非专业的人是不要模仿，你会冻死的。这晚上零下20多度，对不对？对。这都专业装备啊，这一套。这每天打包东西一地鸡毛，真是骑行就这样的。晚上11点半了，出发了，继续前往那个齐齐哈尔方向。现在所在地是中国最北方大兴安岭地区。走了。好亮。这个雪，太阳一照的话，满地都是雪，它这个很刺眼了，眼睛睁不开，正常反应。走了，再见了。哎呀，游戏继续，我看遍中国周边的风景。戴口罩，不戴口罩有点冷啊。先走出村庄再说。现在已经到了这个镇的入口处了。我现在所在是 G111国道，从这拐进去就是
2公里大概。翠岗镇，大兴安岭地区翠岗镇。再见了，兄弟们！前面直走大概200-300公里就是漠河市了，走了。不过我是往前面这个方向走，往内蒙古方向走。漠河市最北极我已经去过了。走了，趁着这个中午暖和一点，多走一点。晚上非常寒冷，而且两边都是树木，没有乡镇的话非常恐怖，都是原始森林呐。身在最北方，什么心在党中央，这边基本上都这种口号，宣传嘛。无人机昨天飞了一下，没有电了。昨天晚上我充电也充不进去，那个电池估计要抠下来，放在被窝里暖一会儿，放在睡袋里面、口袋里面都可以。充不进去电了，没电了。已经走到2187 G111这边了。有，真后面。到了这个大兴安岭地区，大乌苏镇，这边拐进去大概2公里就到那个大乌苏镇了。天还早呀，才2点多吧，大概2点多。再走一会儿，大乌苏镇。喝点水，保温杯里边应该还有水。没忍住啊，这个无人机又拿出来拍了一下。无人机还有备用电池，昨天那个电池没电了，大概飞了300米吧。高度是300米，这本身海拔是500多米，也就是离水平面大概800多米。这座桥它是300多米长的，看起来比较窄比较小。这都是黑龙江大兴安岭地区的原始森林。大兴安岭地区是属于大兴安岭山脉，大兴安岭山脉是南北方向的，但是论行政单位来说，它是把它分为2。北部归黑龙江管，然后它是大兴安岭地区，南边是内蒙古管吧，其实都属于大兴安岭地区，只不过北半部分被划为行政区大兴安岭地区，其实南边也是大兴安岭地区，只不过是归内蒙古管。大兴安岭山脉北起黑龙江漠河市，南到内蒙古自治区赤峰市，全长1400多公里，大致是南北走向，跨过那个内蒙古自治区和黑龙江省，宽度大概200多公里。这边的山峰都不高，大概在1100米到1400米。现在又到了一个大桥上面，什么桥不知道哎，等一下到桥头再看一下，好像叫什么大桥。刚才用无人机飞了一下，这无人机的话它充电非常慢，充不进去电，得放在这个口袋里暖一下。充电慢，它掉电掉得快啊，上去飞几分钟，它最多飞10分钟。有时候没电了，因为天气比较冷，掉电掉得比较快，电池怕冷，对温度比较敏感，可能再往内蒙古那边再走的话，会暖和一点，会好一点。包括手机、运动相机都是这样的，它这个空气一冷，电掉得特别快，而且充不进去电，充半天了还是1个电。得把它收起来，到桥头看一下这是什么桥，不知道，反正这个桥还是比较宽，很宽啊。
这个桥还蛮长的，海来河塔河大桥。337米，还挺长的。走了，速度赶路，前面还有大概15公里左右一个乡镇。看了一下地图啊，必须要到乡镇去。你在野外露营的话，就是找死啊！走了，待会儿这晚上又冷又危险。应该快到了，前面几公里一个乡镇。原始森林公园，就是这个乡镇的这个旁边的一个公园，这门全部被锁死了，这已经废弃了，没有人，公园里面也没人。走，进乡镇瞅一瞅。大兴安岭地区新林镇，这个镇比较大呀，看了一下，长大概有2公里吧，宽几百米。乡镇地区，前面这个加油站，这是镇的入口处，这旁边是111国道。新林。今天温度好像不冷，转了一大圈没找到合适的，在这个火车站附近，待会儿再说吧，先去那个吃泡面的，先吃泡面再说。到这边吃了桶泡面，等一下再转一下，看有没有好的露营地。幸运的是今天好像升温了，明天还是比较冷。就在路边这个树林吧，这个树林很大的，宽500米，长1000米，大概这是一大片树林，很大的，它是上面原始森林，应该是。这是这个镇的，离这个镇还有离镇中心还有大概有1.5公里，就在这儿了。这对面不知道是干嘛的，停车场一类的。不远处有个加油站，其他没有任何房子。然后这一大片都是这个，好像是原始森林，这是保护起来的，估计很大的，这大面积的，就在这儿了。应该没野生动物吧？靠近乡镇，旁边是加油站，没事的。今天温度不低，零下13度，对我来说已经是高温了。在树林没事，就在树林。这往里面走大概走1000米，都是这种树林。这个树林很大的，咱只是在这个边上，路边进来大概有几十米吧。我把这个都踩了，用脚踩了一遍，就睡在这儿了。那个硬的东西全部清理掉，不适合，别把帐篷给搞坏了。就这么定了，东西全部放进去，待会儿进去睡觉。今天不冷，最低才零下13度。这周围都是雪啊，这一片我清理掉了，没多少雪。原始森林，这可以说是原始森林，是被保护起来了。他们这个森林保护区吧，就是这个镇旁边的。这边绝对没有人来这露过营的，绝对没有。前面还有好几十米，路。车子就放在这儿，帐篷在这儿，搞定。明天看有没有卖早餐的。明天就进城看一下，往这个方向走。
这边暖和多了。今天再加上今天气温比较高，再加上这个森林里面这个草地落的这种针叶很厚的，保暖。进帐篷。你看这今天帐篷这个霜都不多呀，这还是没有化，我还是以前的。刚才在那个便利店买的一桶红茶喝。把帐篷拉上睡觉。视频还没整，整一下视频睡觉。大兴安岭地区估计再走2天才能走出去。它是大兴安岭的话，它是属于那个大兴安岭山脉。大兴安岭山脉南北一分为二，北边就是大兴安岭地区，属于黑龙江，南边属于内蒙古。不过它也是大兴安岭山脉，再走2天就能进入内蒙古了。内蒙古也是大兴安岭山脉，不过它不是大兴安岭地区，没有行政划分，它属于内蒙古，就是说大兴安岭一分为二，北边是大兴安岭地区，南边属于内蒙古。那这也好拉一点了，最起码。前几天拉链都不好拉，搞的这个都是冰渣子。现在也有，不多了。这边的海拔比较高啊，你看一下，我打开指南针，已经晚上8点半了。现在的海拔是514米，这边的海拔比较高，500多米啊。8点半了，已经11点32分了。这是大兴安岭地区新林镇，属于呼玛县。11月12号，星期日。现在温度零下3度，怎么还是零下1度到零下21度啊？可能是最冷的地方是零下21度，这边没这么冷，应该，我感觉是这样的。现在零下3度，晚上要降温吗？不知道啊。看一下定位啊。定位在这个地方，看到没？大兴安岭地区新林镇。看到没？这是一大片的森林，这个森林长大概1000米，宽大概500米。然后在森林边上里面一点，在这搭个帐篷睡觉。大片森林，原始森林。离中国的北极漠河市有300公里大概。方位就在这个地方。时间不早了，待会儿整理一下视频睡觉。